TV，我是鱼。今天我要拍的是森林家族里面一些可爱的东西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这个呢是围兜兜，所以要先把一些东西摆进去。它超可爱的，看到吗？超可爱的。它是猫还是熊？不知道。啊？知道在下方留言。我拿椅子给他们坐。我先把东西拿下来好了。你先介绍这个家。好，这个家就是买很久了，现在才开始介绍。我就开始开那个 YouTube， 然后这个就是买很久了，然后要开始要那个开。这个呢，这一面是它的正面，就是我姐贴的。这个很久了，这是幼儿园。可是我们今天要把它当成一个，就是幼儿园，但是很多玩具，看，就这些用品，超多的。好，开始吧。那溜滑梯真的可以溜。对啊，这溜滑梯真的可以溜。翻到这面。游戏。看这里。然后你们看这里，我姐姐画的，我告诉你，她超会画的。是你画的吗？不是。就是啊，你一直有在帮她多涂一点颜色。啊，放回去。好，这是摆外面的。你要先给大家看那种。这个是溜滑梯，这个是，你看啊，抽屉。这个也真的可以溜。对啊，这真的可以溜。你拿小朋友溜溜看。你看啊。你的脚挡住了。你看啊。大的也可以溜。的脚。因为是在地板上拍，所以比较不方便。这个会挡住，那我们摆上面好了，摆这里。好，这个推车是最近才买的，很新。这真的可以，那个轮子可以动。对，你看。你把小朋友放在里面。这两只都是新的。你的脚。哎呀，不好意思。这样，然后上面这个东西真的可以动。看啊，真的可以动。好，出来吧。这是摆在外面，摆在这里。因为总不可能家里摆推车吧。我觉得很可爱的地方是那个窗户。或者是你们看，这个窗户。这里看，都是熊，就是这种兔子，或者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。啊，我不知道这是熊还是猫，还是狗，我不知道。好，继续来摆吧。这是摆后面的，这个。好，来摆他们的小椅子。让他们先坐上去。啊，你没有介绍娃娃。娃娃、猫，都不知道是什么，老虎还是狐狸？这在阿芳 TV。这在阿芳 TV 里面有过，就是阿芳 TV 的，对，阿芳的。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我不知道这是熊还是猫，还是狗，不知道。反正这就是娃娃，对。给我。这不知道是熊还是猫还是狗，到底是人家拍还是我的呢？你刚刚跟我没黑的。好，
做不好摔下来。哇，这个是玩具厨房。摇嘛，这真的可以摇，这真的可以坐上去。这是积木，这是积木，积木。慢慢进。这个真的可以弄，给你们看。这个不能放，这个会倒。啊？好吧。然后现在。不在。就放这里。好，这是婴儿椅，吃饭用的。那我们就放上面，这里，这里。这是小朋友玩的，放这里好了。这是围兜兜，那我们就放这里。给看一下。放这里。这里还有一个奶瓶，看到吗？很小，这很可爱，可是它不能拿就是了，手没有动就是。这里也放这里，放这里。我们外面跟你们介绍人看。然后这个呢？这个是小钢琴，这不能弹，但是很可爱。这个是玩偶，是扭蛋抽中的，这是跟一个东西一组的，这很可爱。还有另外一只啊，我是这里没有。哦，它是跟这个一组的，扭蛋抽到的。不好意思，摄影师打喷嚏。这个是森林，就是那个阿芳 TV 里面的阿芳，不是有介绍一个很像的吗？就在那里。可是那边很乱，建议不要看。阿芳 TV 之后应该会发布。这个放这里。啊，这是洗澡用玩具，在阿芳 TV 里面应该也会有。这个也是，应该也会有。手不要一直晃，很难拍。这个，等一下，这个知道这是什么的，请在下面留言。然后，哎，好多啊。这里有一个字。啊？我爸爸在讲话，不好意思。我爸爸在讲话，还有我姐姐。好，那是车子。这个，哎，一直对不好，不好意思。这个是车子，看得到吗？等一下，不要一直晃，不能对焦。好，这是车子，这个有看到吗？有。知道这是知道这是什么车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。幼儿园车啊，那么简单。嘿，哟，高
赶着我的脚步。啊，这个是相机玩具，这不能按。这个机头也不能转，这个就是就是塑胶，你懂的。对。啊，这是电话，不能打也不能按，它只能这边，还蛮好玩的。啊，全部丢底下。这是熊熊，这不能怎样，就是一个塑胶桶吗？熊熊，熊熊，这就是熊熊，可爱的熊熊。你不觉得熊熊很精致？你看它蝴蝶结的纹路都有做出来。啊，剩下一个，这个是谁用的？漏掉第二次。这很可爱，这也是，上面是这个鼻子有那个，它真的有做出来，可是掉漆了就是了。好，接下来就是里边，你们看，可爱吧？今天影片到这里吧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个赞。还没有订阅的话，拜托订阅我。按下小铃铛会收到新片影片通知，每天不定期会出影片。拜拜，拜拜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